2碗米饭吃完了。哎呀，这地方待不了一点点啊！现在赶紧把睡袋收拾好了，就收拾帐篷离开这里了。我一晚上都没怎么睡觉，一直吹着风，根本没法睡啊。外面啥情况啊？哎呀，收个帐篷都难，趁风还没那么大，赶紧把帐篷给收了。背了大半天，总算是把行李收拾好了。太阳也已经出来了，风是从后面的河谷里头吹过来的，真的没有遮风的地方。我这块选的还是最好的呢，带一阳的风太大了，还好这里还能挡一点点风，要是待在那边，我怕帐篷都给吹坏了。今天准备骑行到达没落镇50公里，过了这个隧道之后呢，就是11公里的下坡路了。哦，真的好困啊！好了，不多说了，出发。白雪皑皑，我已经无心欣赏风景了。我一刻都不想在这里逗留了。大枫树隧道2.5公里。说实话，我宁愿在隧道里面待着，我都不想在外面。那风吹得太难受了，一整晚没睡觉，从隧道出来又冷又困，现在真的是有点骑都骑不动了，不走又不行。在这里也是个风区，下面是片大草原啊，风挺大的。我想找个地方休息一下，太困了。今天的路况基本都是起伏路，远处都是些雪山。看到个野生动物，看着像是一条狼啊，不是狐狸。我手机好像没拍得这么清楚。大早上的发现一条狼。新的起点，新的世界就在眼前。受过伤，也流过了眼泪。这条河叫大东河，河面上都已经结冰了。下午的阳光比较猛烈，可以看到很多的冰块都已经融化，漂流在河面上了。牦牛，牦牛，不要看着我，我害怕，像是要撞我似的。世界之大，总想要去飞，就算满身伤痕也不曾后悔。无人喝彩，依然在期待。一路上的风景真不错，大蓝天，还有枯黄的草原。到没落镇了。在镇子的加油站旁边有空置的楼房，我在网上看了很多骑行的视频，他们也是在这个位置露营的。窗户居然还开着，里面还挺多灰尘的。从大东树隧道到没落镇50公里的路程，
我一晚上没睡觉，直接一口气就登过来这镇子上了，属实有点透支啊。在这里找了个角落，就搭帐篷在这里吧。我现在特别累，累得我的视频啊、饭我都不想做了，就想躺一下。说实话啊，一晚上没睡觉，一直听着那风声啊，吹着那个帐篷叭叭响，精神都快崩溃了。现在时间还早啊，还没到4点钟。回帐篷里面躺一会。待会再起来，先买了包糯米小丸子，煮来吃。放点冰糖，买汤圆，买汤圆。感觉水有点多了。汤圆煮好了，这糯米的汤圆也还行吧，吃多了也不会腻。我感觉这会好冷啊，还没天黑呢。喝点汤圆暖暖肚子。这里的最低气温已经达到了零下19度了，一到了傍晚呢就特别冷。高压锅里面煮了一些饭，我太困了，我先睡一会。我在这里睡了一觉啊，现在是晚上的9点多钟了，饭已经是煮好的了。今天晚上做3个鸡腿吃。划2刀。烫点青菜，捞起来可以了。豆瓣酱。酱油，鸡腿，滚一滚，吸收汤汁，准备开饭。哇，饭已经凉了。块鸡腿，香啊！吃了1个了，这是第2个鸡腿，哇，入味了！哎呦妈呀！大白菜，2碗米饭吃完了，差不多也饱了。最后1个鸡腿没饭了。满满的蛋白质，
在帐篷里面做饭，水蒸气都积在帐篷这布料上了，湿漉漉的，搞得还挺冷的。哎呀，今天晚上早点休息，昨晚一晚都没睡好。这里总算是安静了，没有风。